提起迷你主机，我的第一印象就是小和低调，性能什么的一般不作为优先考虑。不过今天这台明凡的 UM780XT 却有所不同啊，它的体型比主流的迷你主机略微大一些，但是性能和扩展性得到了明显的强化，而且它还提供了一个 OQ-Link 显卡坞接口，据说可以几乎无损的连接台式机显卡。它的实际表现怎么样呢？下面就来试一下吧。首先来看一下配置，它搭载的是 R7-7840HS 处理器 ，CPU 是8核76线程的，核显是 Radeon 780M， 内存为 32GB 双通道 DDR5 5600兆赫兹，硬盘容量 1TB， 支持 PCIe 4.0/4，是一个没有见过的型号。价格方面，我这个配置首发价是3999元，准系统版本2899元，比类似配置下自带屏幕键盘的轻薄本呢略微低一些。目前明凡的产品线里还有一个与它定位类似的 UM790 Pro， 我们测的这台是它的模具升级款，性能和扩展性更强，处理器低了小半档，两者价格一样。下面来看一下外观，这台电脑有黑、金、蓝3种配色，我们这台黑色版本相对比较低调啊。机身侧面呢是金属材质，顶部呢则是透光的磨砂塑料，配合这些可更换的背光蚀刻片，能显示不同的 RGB 效果。另外，它还附送了一个支架，可以把机身立起来，这样就不用担心 RGB 图案看不见了啊。整机的长宽高分别是130、126、60毫米，体积将不到1升啊，比主流产品略大一些，主要是高了一头啊，显得比较厚。当然了，日常使用时，它相比台式机和笔记本外接屏幕还是小巧不少的，可有效节约桌面的空间。接口部分，正面是2个 USB-A， 一个 USB-4 和3.5毫米的音频接口。背面有2个 2.5G 的网口，2个 USB-A 和一个 USB-4。视频输出有 HDMI 和 DP， 还有一个给 OQ-Link 预留的接口。这个接口规格可以用大满贯来形容了啊！不仅满足了各种 USB 侠和软路由怪的需求，甚至2个 C 口还支持 PD 供电输入。而且呢，双面接口还能一定程度上缓解外接设备打架的问题，扩展性确实不错。那既然是一台迷你主机，接下来我们边拆边说吧。这台电脑拆解不难啊，顶盖采用的是磁吸的设计，取下后就可以看到这块 RGB 背光板了，而顶盖上则是可以更换的蚀刻片。然后卸下4角的长螺丝，断开风扇、背光板和网卡的排线，就可以取下盖板了。这块盖板上除了 RGB 之外，还包含了硬盘的散热片和一个小风扇。主动散热的硬盘啊，还真不多见。它一共有2个 M.2 的硬盘位，原装的是一根金士顿的 OEM 盘，型号是这个。从跑分上来看，连续读4800兆，连续写3900兆，出完后写速700左右，大约是终端 PCIe 4.0固态的水平。至于第2个硬盘位嘛，你可以用它来加装硬盘，也可以插上这块附赠的转接板，把它变成一个外置的 OQ-Link 显卡坞接口。至于外接显卡的表现如何，我们稍后和 CPU 一起测。硬盘下面压着的是无线网卡，这一台是 Killer AX1675X， 支持 WiFi 6E。据我所知，无线网卡存在随机发货的情况，但都是 WiFi 6E 的规格。对应的网速和稳定性测试，我们做了表格。它在160兆赫兹下的网速非常快，不过稳定性测试的表现一般。内存由2根英瑞达的 16GB DDR5 5600兆赫兹组成双通道，其中第2根内存也贴有散热片，跑分看图。一般来说，如果只是更换内存硬盘的话，那拆到这里就可以了。不过呢，为了让大家看清楚它的全貌，我们还是继续把它整个主板拆出来。它的散热模组占据了主板背面绝大多数的面积，为单风扇双热管的设计。下面就是 R7-7840HS 处理器了。这颗处理器想必大家已经比较熟悉了，它采用 Zen 4架构，8核心16线程，主要规格和 R9-7940HS 接近，是一个更实惠的选择。单核性能方面，实测 R23单线程1789分，正常水平。多核部分跑一遍 R23循环，这台电脑的成绩非常稳定，一直维持在16400分左右。跑分时 CPU 功耗一直维持在70瓦，温度则是80度出头。这个性能释放对于迷你主机来说已经不错了，也足够780HS 充分发挥性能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的性能模式开关放在了 BIOS 里，并不像笔记本那样有桌面的应用程序啊，这可能是为了照顾准系统用户吧。机器默认是54瓦的平衡模式，性能档需要手动开启。
核显方面，7840HS 搭载的是 Radeon 780M 核显，加上5600兆赫兹的内存，实测 FSE 4089分 ，TimeSpy 2886分 ，Superposition 校视1757分。这个性能大概可以摸到 GTX 1650这种2年前入门级独显的水平了，在 X86 处理器的核显里属于第一梯队。实际应用方面，我们简单跑2个游戏啊。可见，在1080p 分辨率中低画质下，它的性能还是足够玩一些大型游戏的。Adobe 软件方面 ，PS 的成绩还不错，而到了 PR 这种依赖独显加速的软件中，表现就很一般了。毕竟它只是一个迷你主机嘛。如果你真的需要很高的图形性能，那就可以利用这台电脑预留的 OQ-Link 接口，外接一个显卡扩展坞。众所周知啊，之前常见的用于外接显卡的雷电4接口，实际数据带宽也就只有32G。而通过这个 OQ-Link 的转接方案，我们就能把显卡连接到 PCIe 4.0x4的 M2 上，带宽直接翻了1倍啊！理论上能大幅缓解外接的性能损耗。这一次我们使用一张 RTX 4070 Ti， 从 3D Mark 的 PCIe 带宽测试结果来看，它确实能够跑到将近 PCIe 4.0x4的水平。那么这样的带宽下，它的性能表现如何呢？实测 FSE 能够跑到25575分。TimeSpy 22621分 ，Superposition 校视12587分，这个成绩相比台式机平台只低了3%左右啊，做到了几近无损。如果和笔记本平台对比的话，那大概就是175瓦4090的水平。下面我们再来看看实际游戏的表现，在2K 分辨率下，3款网游都能够达到非常流畅的帧数。Apex 和最终幻想14比4090的游戏本略低 ，COD 19略高，差距还是有，但是真的不大了。高帧率下 CPU 容易成为瓶颈，如果换上 R9 应该还能再提一提。大型单机里面外接显卡后基本上都能跑到100帧以上，帧数同样和4090的游戏本比较接近。当然啊，考虑到分辨率的差异，应该还是4090游戏本略胜一筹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个4070 Ti 的外接方案就已经能够达到旗舰级游戏本90%的帧数了，比雷电的转接效率高了不少啊。Adobe 软件我们也测了一下 ，PS 1252分。相比没有外接时没什么区别 ，PR 则是达到了866分，相比单机器时有明显的提升，可以胜任大部分视频剪辑工作了。总之，这个转接方案我觉得可用性还是不错的啊，相比台式机性能损失不大，相比旗舰级游戏本价格呢也低了很多。缺点就是不能带着整个电脑到处跑了。至于这么一通折腾之后，它和 ITX 还有什么区别？我觉得呢，还是主要提供了更多的选择啊。现阶段还是不太能够成为主流，但是应该有人用得上。最后，我们还是照例测试一下它的散热表现。室温25摄氏度，单靠 FPU，CPU 维持在70瓦，温度79度，频率4.3G 赫兹。噪音方面，满载人文分贝值是49.1分贝，如果以笔记本的标准来说，属于比轻薄本略高的水平。不过，迷你主机往往放的离人位比较远，实际使用中噪音会更加可控一些。表面温度我们也拍了一下，大家可以参考。总的来说，这台电脑的散热表现不错，70瓦的性能释放在迷你主机里已经算是很高的水平了，比之前的 UM790 Pro 还多了5瓦，而且温度噪音也在可控范围内。当然啊，这个散热一定程度上是用体型换来的，具体就看大家的取舍了。好了，测试了这么多项目，相信你对于这台迷你主机也有一定的了解了。按照惯例，这里总结了3条优缺点供各位参考。最近2年，各种迷你主机的产品呈井喷式的增长，各家都在卷配置、卷价格。我一个评测 UP 主都看得眼花缭乱啊！这次测到的明凡 UM780XT 算是一个比较偏向于性能的型号。它的优点是性能释放比较好，接口扩展性很强，还可以连接显卡坞，有摇身一变成为高性能台式机的可能。缺点呢，就是体型相比主流产品来说略大一些。如果你正好需要一台小主机，并且呢，对于体积的要求不是特别严格的话，那么这台 UM780XT 确实可以考虑一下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话，不妨来个长按点赞，一键3连支持一下我们。如果你想每天都和我一起互动，可以关注一下比巴评测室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交流买本心得，帮助电脑小白。这里是比巴评测室，我是猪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